咳嗽也是很多宝宝都会得的一个毛病，咳嗽如果不及时调理的话，宝宝身体会慢慢变差，比如很容易感冒，经常咳嗽，而且会反反复复，怎么也不能根治。宝宝前期的咳嗽其实是很好调理的。我呢，做育儿师好多年，向老中医前辈讨教，学习累积了很多好的食疗方子，有一个专门用于咳嗽的法子，用过的人都说有效。刚好有空，很多人也一直在问，干脆都说了吧，父母们收藏好。这个方子是鲜的，家长们得先准备雪梨1个，大红枣3颗，红糖2块，枸杞1小把。先把雪梨给削皮，切成块，然后用清水把大红枣洗干净，再对半切开，把里面的核去掉。这是我准备好的2块红糖，先是倒入了大概3碗水到锅里，开火，然后雪梨、红枣、红糖都放进去，记得盖上盖子煮，这样可以减少水分流失少。在煮梨的时候，把枸杞洗干净，用温水泡上，等到梨子煮好，把枸杞连同泡的水一起倒进去，再次煮开即可。盛出来稍微放温再喝了，这个味道香甜好喝，孩子们也喜欢，比咳嗽药更能接受。类似于这样的咳嗽方子，不同症状的咳嗽我都有具体的方子，也不光是咳嗽了，像是小宝贝吐奶啊，孩子眼皮又红又肿啊，晚上睡觉老是磨牙啊，孩子舌头厚又败，其实都是说明咱们家宝贝是又要生病的预兆了。对应着孩子们的情况，家长们直接做食疗，这样啊，孩子也不怕体质伤害，也不怕小病拖久变大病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